台中市有一名阳性的高职生，3年前就读国中的时候，在学校施打流感疫苗，结果2个月以后，双脚是无法行走，下肢无力瘫痪，必须以轮椅来代步。卫福部在2019年审定救济金是150万元，但杨家人是觉得这份救济金根本就不够，提出了行政诉讼。瘫痪后，杨同学最爱的球鞋用不到了。3年前在校接种流感疫苗，现在下半身却几乎瘫痪，双腿无法行走，能不能再站起来，像一般人一样跑跳？没有人给答案。爱运动的他一直问：为什么是我？生活的一个答案呢？可能以后我爸妈老了没办法照顾我，还是要自己顾自己啊。杨同学在2017年10月5号接种流感疫苗后，12月1号出现了下肢无力、无法行走的症状，医院诊断为疑似前脊髓动脉梗塞。台中市卫生局隔年6月协助家属向卫福部提出预防接种受害救济。2019年1月，预防接种受害救济审议小组审定救济金为150万元，但杨妈妈说这笔钱根本不够用。因为毕竟在肾脏这一个区块，要怎么讲，他们很难去生存了。像他如果既然是无法排除，他可以赔到300，为什么不要赔到300这样子？杨妈妈表示，他们住在台中市新社山区，身障的社会福利协助有限，儿子的生活起居都需要人照顾，认为救济金应该给予最高金额300万元，已经向中央提出行政诉讼。台中市卫生局表示尊重他们的决定。那提出诉愿之后呢，行政院在108年11月呢，诉愿的结果仍然是维持原来的一个救济金的一个核定的经费150万元。家属如果要提出上诉呢，卫生局呢是尊重家属的意愿。杨同学目前就读东市区的私立高中进修部，虽然同学会帮忙，但他想到往后人生就忧心忡忡，更不舍家中的经济因此受到影响。除了希望赔偿金的行政诉讼最终审能够成功，也希望未来就业时，身障人士能有更多的工作选择。记者黄秀、王龙涛台中报道。